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带来最新的崩铁宝箱攻略。接着我们打开地图，然后传送到中间，这里有个钟表小子广场，然后来到这个锚点。传送过来以后呢，首先往西北方向，这里是第32，然后回头再往南边走，走下来这里是第33，然后再往前面走一点，左边栏杆这里就是第8次折纸小鸟。啊！看，走完以后呢，还是传送回广场这个锚点。然后前面这里有个雕像，雕像上方是第9只，这只小鸟是做主线喧哗与骚动必定会拿到的一个小鸟，每个人都会拿到，这是第9。然后从右边走下来，这是第34，然后继续再上楼梯，上来以后呢，左转再往东北方向，这里点拽，然后连续点3下，这是第10只。啊啊，然后继续再往西北方向走，这里有个垃圾桶，这里也是第11。哎，然后继续再往东北方向走，哎呀，这里上了梯，然后右转，这是一个闹钟，我们来修复一下。歌颂十遍。首先，这根黄色的放到右下角，然后上面这根移动到左下角，接着再推回去，那第一关就完成了。然后还是右边这个推到最下方，然后镜子面前这个推到右上方，然后下方这个再推到镜子前面，最后推回来，然后镜子向左边挪。这里是第35，然后以后呢，回头这里有个往下一桶，加入者只先选择第3个会选 A 未美，然后再选第3个，这边是第36，然后上楼梯，这里是第37。看到这个以后呢，先走回来，然后继续再往东边走，走上楼梯，然后在两个小朋友这里再向东北方向看，点调查，上面这里是第12只小鸟。啊，哎，然后继续再往东边走，这里是第1宝箱38，然后继续再往东边走，这里有个花坛，然后点调查。啊啊，这里是第13只小鸟，然后继续往东边走，宝箱是第39。然后打个地图，来到下方购物中心，首先右转，这边是第14只小鸟。好啊好啊，哎，嗯，然后继续再往东边走。欢迎来到红军的修神的波。啊，走到尽头，然后再左转，被囚笼给撞。这里是第40，
然后还是回到购物中心的锚点。这一次呢，往西边走。艾梦的最前线，追逐潮流的方向，那就平了。然后贴着左边走，走到尽头，这里是第41。然后往回走，走到喷泉的后方。哈泽鲁鲁，这里是第42，行此苦旅，基洛行此苦旅，基洛星辰。然后从右边绕下去，左转。这里是第15只小鸟。哈哈哈。